菜市小桥，武汉对重口味的接受程度，你只有跟他们本地人打成一片了，而且他们吃宵夜好奔放。全是刚杀的鱼啊！妈呀，这么丑！臭豆腐，你是专门腌臭豆腐的没有？那瓜子不会招苍蝇吗？哦，腌好了还要烤，这味道更冲了。闻起来臭，吃起来香嘛？你这烤腰子也不去腰骚啊？对，这样烧。你平时敢吃吗？你吃啊？这个算是正常肉块了吧？对。看来今天只能入乡随俗，武汉人烧烤太猎奇了。吃辣不辣？辣，可以多放一点。本地人平时吃什么辣的？微辣吧。这就快烤好了是吧？差不多了。你看烤虾球还是专门用的片子的，这个能带壳吃吗？有点辣椒，很香。那烤好帮我们端过来吧。感觉今晚上是把汉牌宵夜研究透了。这个是武汉人做的30加克嘛，重油重辣的鸡肉上还只保留了蛙头和鳝鱼，这个不慌哈，可以等它泡入味再吃。腰子必须马上消灭了。来，腰槽都没去的，这个冷了估计就不敢吃哈。这没去腰槽的口感还要弹一些。而且有点筋的感觉，所以说武汉吃宵夜是真的有自己的想法的。这把是辣筋子加上糯筋子，我现在理解为啥子武汉人叫它筋子，口感太好了，像吃功课一样。你是想不想来一个？我说嘛，就这种酱，它的壳还没有长硬，口完之后就是那种又酥又脆的。又吃有点不盖了。哇，老吃啊才晓得哈，这个实验店下次又脆又入味，再等就要错过最佳的赏味期了。路边摊只有这个条件了哈，哇，好浓郁。这个鸭肉也好嫩哦。对吧？一口鳝丝，一口蛙腿。我操，他那个煮还有点惊艳。而且我讲他们这儿也好把这个鳝鱼切末吃干抹净哈，你看，感受。哇，这鳝鱼不是酥的，壳码头是脆的。这就是香港。等一下，我先把面说到。如果说我们在罗盘吃那个猪大香肠的话，那湖北这个就是更突出它那个鲜。这个料拌面还有点入味哦。每一筷子加上这个鳝丝一起，哇，这一口只能算双鲜哈。必须是加一下这个鱼，它是要3鲜。哇！你只要它能扛得住第一口，后面越吃越好吃。对，管理期只能吃点盖饭，牛筋、牛腩、牛排3重蛋白。哇，自己再拌了沙拉，这顿直接吃出8块腹肌。每次来武汉都是冲着过早来的，今天带你们解锁一个正餐。出门在外自律有限哈，全牛锅炼腰鸡的，这是优质脂肪，然后还有一整条高蛋白的五常鱼。哇，这个鱼我真的，自从学会了那首诗，我一直想晓得它的味道。哇，非常的细嫩，加是泡椒麻剁椒，好下饭啊！鱼你们多捏点儿，这个汤馅儿给我留了，那会儿大鱼。先来盖个3重蛋白，牛筋、牛腩加牛排。哇，再来上这种带起汤汁的。不过呢，还说训练下咬肌的，办不到了。给它升级成鱼香牛腩饭。真的那个汁水裹到这个牛肉上面，因为牛肉很弱噻，非常浓郁的就。还要上强度，
今天整一个盖上加盖的。我想这样吃红烧肉就很久了。最后这一勺汁水，原汤化原食哈，这还得了啊，家人们！哇！酱香，然后还带一点那种山楂的味道，这个肉质裹出来这个黏黏糊糊的感觉。再来给自己拌个沙拉，烧焦茄子皮蛋，搭配的太均衡了。鱼烧肉拌饭加烧焦茄子，真不要觉得只有酸菜下饭，鱼香红烧肉不就吃上了？来一个多重黏糊的。毛不得看他们家菜可以这样搭配吃。补充点水分哈，在武汉必须喝藕汤。哇！幸好最后喝汤，不然肯定留不到肚子吃饭了。